瘦子啊，你说这天天当差的也太无聊了呀！哎，胖子，我跟你说，我知道个好地儿啊，新开的玉满楼，他那儿的姑娘。哎，干嘛呢呀？你来看谁啊？二位官爷，奴婢是窦医官的朋友，特来送些吃食，还请二位行个方便。小豆子乃是重犯，不许见。哦，小小心意，不成敬意。那个，快去快回啊，别耽误时间太长了。谢二位官爷，谢二位官爷。等会儿，我的。大人，救救我！快救救我！我是被冤枉的！大人，大人！哎，你，二位官爷，能不能帮我个忙？我打小胆子就比较小，一到这种阴森的地方吧，我腿就发软，鼻子还发酸。我待会儿要是见了窦医官，怕难免大哭一场。这要是哭红了眼睛，回去不好当差呀。你就好人当到底，帮我把这个食盒拿给他。捎带脚，哎，你呀就放心回去吧。谢二位官爷。哎，行了行了，快去快去。哎，你好歹给人家留点啊！我跟你讲，够小气了，就这么一小碟，还不够塞牙缝呢。哎呀，我说味道不错，你要不要来一块？我不爱吃甜的。殿下，这种小事我去办就行了，也挺污浊，您何必亲自跑一趟呢？哎，殿下。干什么呢？跟两个木头似的，没看见太子殿下驾到啊？参见太子殿下。不入院的防疫医官小豆子是不是关在这儿？胡太子殿下的话，窦医官。太子殿下，窦医官关在一处隐秘的牢房里。前面带路。是。殿下请。太子怎么会突然去掖庭？我也觉得此事蹊跷，
心中难安啊。小豆子的事情你都处理好了没有？应该。什么叫应该？我只问你，你亲眼见到小豆子断气了没有？狱卒不让我进去，但是卓大侠放心，我做了小豆子最爱的吃食，而且狱卒那儿收了我的好处，他答应替我转交，所以应该。闭嘴！亲娘，亲娘，去查探一下叶婷的情况。如果叶婷发生了什么事情，速来禀报。师傅要我去打探什么？多嘴！我要是知道发生了什么，我用得着你去打探？徒儿这就去。阿生，你是谁啊？大胆，敢对太子无礼，跪下！参见太子殿下，小豆子眼拙嘴笨，罪该万死。打开。是。是。怎么了？出去伺候。是。我受裴行俭所托，急匆匆从宫外赶回来救你，没想到你却在这儿怡然自得，还有闲情一直梳洗。难道你就不害怕吗？怕，就是因为太害怕了才会如此。这是什么道理？我若是脏兮兮的躺在这儿，唉声叹气、痛哭流涕，只会让自己更可怜、更凄惨，不会有半分好处。既如此，还不如好好善待自己，哪怕是苦中作乐，也好过怨天尤人。阿生，殿下，停一停！你成日里就会担心这个操心那个，聒噪的我都心烦。这窦医官倒是有安神定气的本领，举重若轻，比你更合我的心意。先起来吧，小豆子。把头抬起来。生得这般灵巧精致，又识大体，侠肝义胆的人，怎么就埋没在这不入院了？听说你这次是私逃出宫，为什么要跑啊？我在不入院任防疫医官多年，是不入院管事孙内侍的义子。前日因为淘气，惹阿翁孙内侍动了气，阿翁一时气急，便说要赶我出宫。内侍院又要将我调去上福局，我为了跟阿翁赌气，这才跑了。原来是这么回事。胖子，胖子，你怎么了，胖子？你别吓我呀，胖子！胖子，胖子，胖子，你怎么了？胖子，你可别吓我呀！胖子，胖子。殿下，他刚才一直说腹中疼痛，体虚冒汗，没过多久就口吐白沫倒地而亡了。瞧现在的模样，应该是中了剧毒。这儿只有你们两个人，
现在其中一个死了，那么我来问你，下毒之人可能是谁？太子明鉴，此事不是小人干的，是桂花糕，一定是桂花糕。太子殿下，刚才有人送了盒桂花糕，指明让窦医官吃，可是胖子一时嘴馋，留下吃了，才会枉死。有人想要小豆子死，所以才往桂花糕里下毒，没想到胖子成了替死鬼。桂花糕是谁送来的？是个。阿胜，殿下，去告诉潘前海，小豆子根本不是私逃出宫，他是替我办事去了。我命他保密，可没想到他竟这么老实，被人冤枉进掖庭也不曾透露半点。此人是下毒事件的证人，先将他看押起来，待下毒之事查清，再行发落。是。小豆子，跟我走。太子殿下，小豆子多谢太子救命之恩。说起来是我该谢你才对，要不是你冒着性命危险进宫自首，又想办法向武才人传递消息，只怕我现在仍身处险境而不自知。难怪裴行俭对你称赞有加，果然有勇有谋，是个可用之才。小豆子多谢太子抬爱。如今有人要加害于你，你在明，他在暗，防不胜防。小豆子，你若不想回不禄院，也不愿回上福局，不如来东宫当差。有我庇护，谁也动不了你分毫。小豆子怕是要辜负太子的美意了。这次我惹了事，害得我阿翁和我朋友都遭我牵连，我不放心他们，需回去与他们同甘共苦，共度难关。果然是个重情义的人。小豆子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查出下毒之人，保你周全。谢太子殿下恩典。亲娘，你可看清楚了？徒儿看得真真切切，窦医官被放出来了，就在太子身后站着呢。太子还发了话，说要彻查下毒谋害窦医官的人。师傅，这事儿和咱们上福局没什么关系吧？当然有关系。内侍院调令已下，小豆子就是咱们上福局的人，我自然要多加留意。亲娘，银丝用完了，去内侍院多取些回来。是。卓大侠，救救我！太子若真要彻查此事，小人的死期也就到了。我的命是不重要，可万一牵连到了卓大家和潘内侍，小人的罪过可就大了。慌什么？沉住气，那不过是狱卒的一面之词，而且是孤证，做不得数。可是那狱卒生生死在了太子面前，太子又决心彻查到底，我万一……慌什么慌？天塌下来有个儿高的顶着。小豆子是潘内侍下令抓的，咱们这就去找他讨办法。潘内侍是内侍院副总管，自然会有办法，可以百
平。且看庭前花开花又落，多少爱恨纠葛聚散于离合。掀开前尘往事的因果，命运总跌宕曲折。用此生笔墨，写人间情字的经过。结伴修风波。小桂子，小豆子，小豆子回来了！大家快出来呀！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！小豆子回来了！我回来了！哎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小豆子，真的是你啊！小顺子，都怪我，让你受了不少苦。小豆子，阿翁，阿翁，我平平安安的回来了。回来就好，平安回来就好。阿翁没用，让小豆子吃了这么多的苦。不对，是我让阿翁和小顺子吃了苦，还让大家都替我担惊受怕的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小豆子，有什么话咱们进屋说。小福子，去给小豆子收拾房间，我去备点好酒好菜。今天是咱不入院的好日子，晚上一定要庆贺庆贺。好。阿娘，琉璃平安无事的回来了，请阿娘放心。小豆子，来来来来，阿翁问你几句话。你是怎么出来的？这内侍院兴师动众把你抓回来，怎么又这么轻巧，把你给放了？是太子救了我。太子？我出宫的时候认识了太子的一位朋友。那个人知道我被捉了，便请求太子救我。太子心地纯善，居然把这事儿给揽了，说我出宫是替他办差去的，并非私逃。原来如此，这一定是你阿娘在天上护佑你，才能得遇贵人，逢凶化吉呀。人没事就好，下次我想个更稳妥的法子，送你出宫去。不，阿翁，我想好了，我不走，我要留在宫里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，你不能留在宫里。阿翁，你跟我说实话，当年陷害阿娘的人是不是就在宫里？那人是不是卓锦娘？不是，当然不是。阿翁，你还要瞒我到什么时候？这几日我在掖庭，我见了许多，我也想了许多。当年我虽年幼，但我还记得些事。起初是上福局的一名宫女，带着徽衣去求阿娘帮忙，之后阿娘便被扣上了逾矩制作皇后徽衣的谋逆大罪，打入掖庭。我记得那件徽衣，上面绣了一只敌鸟，敌鸟的眼睛针法和卓锦娘所绣的鸽子眼睛一模一样，这是其一。其二，
阿娘当年为了救我而死，将我托付给阿翁。阿娘聪慧过人，自然晓得我留在不入院将会女扮男装。可阿娘宁愿冒此风险，也不愿将我托付给唯一的女弟子卓锦娘。其三，卓锦娘跟我提起阿娘时，竟无半点师徒情分，心中只有嫉妒和怨恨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卓锦娘就是当年央求我阿娘修改徽衣，事后再赃陷害阿娘的宫女。阿翁不让我在卓锦娘面前透露身份，不是怕连累卓锦娘，而是为了保护我。阿翁，我说的对不对？师傅，你就说了吧，我早就看不下去了。那个卓锦娘明明就是一个心肠歹毒的恶人，她害死自己的师傅还不算完，为了能霸占金针和制衣秘籍，竟敢来不入院焚尸。当日若不是恰逢武才人入宫，宫内要讨个吉利，琉璃也会被她活活烧死。每次瞧你满心欢喜地把卓锦娘当成亲人一样对待，我就来气。阿翁，害死阿娘的人果然在这宫里。我不出宫，我要留下来为我阿娘报仇。卓锦娘不仅害死了阿娘，还让我阿娘背负了谋逆的千古罪名。我发誓，我一定要为阿娘洗刷冤屈，报仇雪恨。你不过是个小小的医官，你拿什么去报仇啊？阿翁，您忘了吗？内侍院早已下过文书，要将我调去上福局。只有去了上福局当差，我才有机会见到卓锦娘，我才能想办法找到当年她诬陷阿娘的证据，才能替阿娘昭雪冤情。你这孩子，你想报仇想疯了吗？我想清楚了，我一定要这么做。师傅，师傅，出事了，你快去瞧瞧！师傅，你可要为我做主啊！我本来想去御膳房买只鸡，为了拿钱，结果发现我攒了这么些年的钱全都没了。魏林东西放哪儿了？找出来看看。啊，师傅，这不太合适吧？魏林就是因为当初手脚不干净，才被贬到咱们不入院。若不是他，当然最好。可现在，他的嫌疑最大。去。哎，你们看，我的钱！我的玉佩，小豆子，你出宫时我把它放在你的包裹里面的，怎么会在这儿啊？不光是你给我的东西，还有阿文和阿娘给我的东西都被人调了包。我还以为东西是在宫外丢的，原来我人还没出宫就已经被他偷走了。对，我想起来了，之前魏林看过我藏钱，他还特意问了我咱们不入院都喜欢吃什么，还特意问了小豆子喜欢吃什么。那你说了吗？说了，我说你最喜欢吃桂花糕。原来是魏林干的。魏林？他还干什么了？今日有人跑去掖庭，给我送了一盒桂花糕，狱卒贪嘴偷吃了，结果中毒而亡。这么说来，那盒有毒的桂花糕，应该就是魏林送的。这么大事你怎么不早说呀？太子已经答应会彻查此事，我不想让你们替我担惊受怕的。魏林呢？魏林上哪儿去了？师傅，师傅，出大事了！师傅，魏林被人送回来了，让他来见我。他死了。魏林死了。
小顺子，给他备口帛官，尽早葬了吧。是。殿下，潘副总管来了。给太子殿下请安。哦，我不知道窦衣冠出宫是为太子殿下办差，险些误了太子殿下的大事，潘秦海有罪，请殿下恕罪。不知者无罪，可是竟然有人能透过森严的守卫，向皇宫大牢里的人下毒，此事非同小可。潘内侍，你是内侍院的副总管，掖庭又是你的管辖范围，此事你要作何解释？回禀殿下，此事小的已经彻查清楚了。投毒的人叫魏林，他是不禄院新来的内官，平时素有手脚不干净的毛病。偷了窦衣冠的财物，他以为窦衣冠失踪了，此事也就查无实据了。谁知道窦衣冠他又回来了，他怕窦衣冠从掖庭出来之后跟他算账，他就送去了有毒的桂花膏，想毒死窦衣冠，来个死无对证。现在他知道东窗事发，罪责难逃，已经畏罪自杀了。死了？是跳湖死的。这是窦衣冠知晓吗？哦，魏林的尸首已经送到不禄院，窦衣冠知晓此事。魏林所盗财物已经找到，不光是窦衣冠的，宫内所有工人丢失的财物，都已在魏林处找到。殿下，掖庭出了如此事情，潘秦海罪责难逃，请殿下治罪。管束不严确实是你失职，你的过错我先记着。你要打起12分的精神，整肃功绩，如若再出纰漏，定会严惩。是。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。听说那魏林是出了名的贼骨头，身边的人都被他偷遍了，偷来的财物就在箱子里藏着，到死都没用上，真是又可恶又可怜。别说了行不行？师傅，是您让徒儿说的。想不到这魏林居然是这种人，为师也差点被他骗了。锦娘，以后不许跟人说魏林跟咱们上福局有往来，免得招人口舌。是。卓大家，奴婢待会儿见了潘内侍，该怎么说？到了自然就知道了。哎，糟了！快，我的帕子掉到水里去了，快帮我捡回来！卓大家莫急，奴婢这就捡回来。快啊！
魏林是怎么死的，你我心知肚明吧？哼，还好他平时手脚不干净，咱们可以掩人耳目。窦医官现在有太子做靠山，我劝你最好收起杀心。你要对他再痛下杀手，恐怕太子追查下来，咱俩就难像今日这般侥幸逃脱了。有件事我想不透啊，不录院刚发来文书，说窦医官愿意执行上次的调令，来上福局办差。我不管你们之间到底有什么龌龊，我劝你好自为之。既然杀不了，那就先留着。你既然敢来上福局，我就一点一点把这一技巧炸出来。你有太子罩着死不了，那我就让你生不如死。阿碧绣的不错，只是把这绿色和粉色换成青色和黄色就好了。着大家有所不知，武才人皮肤白皙，这绿色和粉色最能衬出他的气质。之前我也用这2种颜色给武才人做过裙子，就连陛下也夸赞它好看呢。我是大家还是你是大家？如此振振有词的顶嘴，还有没有一点规矩？阿碧知错，阿碧不敢。七娘，你说说看，我为什么让阿碧把颜色换了，重新绣？这一次为后宫嫔妃置办新衣，武才人和杨妃选择的衣料撞了色，偏巧还选了同样的云纹，绿色和梅色搭配固然好看，最能衬托武才人的肤色和气质。但后宫中，杨妃最得圣宠，武才人既然选了同样的衣裙，便不能抢了杨妃的风采。师父这次让阿碧换了颜色重绣，是为了武才人好，更是为了咱们整个上福局好。阿碧，你听懂了？懂了。
不入院小豆子持内侍院借调令来上福局向着大家报到。好，来了就好，好事多磨。好在你我有缘，终于在这上福局相见了。小豆子，虽说你是从不入院暂时借调到上福局的，但是只要跨进了这道门，你就要听从上福局的指派，你可明白？明白。果然是个明白事理的孩子。你在不入院，不过是个防疫医官，天天跟死人打交道，有什么出息？不如趁着借调到上福局的机会好好表现，兴许还能博个好前程。不过有一句话你要记住：活儿做得好，主子们会赏，日子久了还会有晋升的机会。可是，一旦出了差错，轻则处罚，重则丢了小命也是有的。多谢卓大家教导，小豆子记下了。在咱们上福局，向来只有宫女当差，而今日小豆子破了咱们上福局的先例，你们大家心里肯定不服气，心想着他有什么本事，将他从不入院借调到上福局来，跟你们这些制医高手们平起平坐，是不是？那个位置谁摆的？是我摆的。座位的前后是按照手艺的高低来排序的，这是您对上福局的规定。没错。新人初进上福局，无一例外，都要从最末做起，没有个1-2年的锤炼，别想往前挪。可小豆子如果只是末尾的水准，我又何必兴师动众的为他坏了规矩？不如这样，今日我就让小豆子跟你们比试比试，也让你们知道知道他的能耐。你们谁有信心跟小豆子比试？卓大家，我愿意一试。小豆子初来上福局，本就该坐最末的位置，又怎敢与各位子嗣比试高低？你不用推脱，只管拿出本事来，让他们好好瞧瞧。上福局是凭本事吃饭的地方，手艺就是一切，手艺好就受抬举，有脸面。今日你若赢了比赛，我就让你给有脸面的主子制医，也让你有机会跟在我身边学艺。若你输了比赛，那就回你的不入院，继续跟死人打交道去。虽然还不知该如何报仇，但我只有留在上福局，接近卓锦娘，才好伺机而动。这场比试，我必须赢。这株月季粉嫩婀娜，娇艳欲滴，不如就以花魁为题，为嫔妃们绣制枕巾。现在已是午时，你们可有信心在太阳落山之前完成绣品？时间有些紧，我尽力而为。我也可以在太阳落山之前完成绣品。好，那就抓紧开始吧。时间本就不够，他还在这发愣，不会是吓住了吧？师傅说了，先谋定而后动。他应该是在想，怎么绣才好。左右不过是几朵花罢了，还用想？太阳落山之前能照样子绣完，就阿弥陀佛了。是啊。好了，大家都去做活吧。等他们绣制完成，自然会拿来给大家评判。是。
已经开始绣花了。那窦一官呢？他还在愣神呢。七娘，你放心，这次啊，窦一官输定了。我有什么不放心的？别不好意思承认，我敢说啊，你们个个心里都盼着阿碧赢。咱能进上服局，哪一个不是经名师高手多年调教，经过层层选拔才上来的？这窦一官是不入院出身的，要是赢了咱上服局的头等秀女，那我们以后还怎么有脸见人啊？窦一官也开始动笔了，上来，走，看看，去看看，好期待啊！过来。小豆子描的花样也没什么特别的呀。就是，那为什么现在才开始画呀？就是啊，没什么特别之处。